一走进展场，江尚龙老师的画作马上让人仿佛掉进一个又一个的涟漪跟漩涡中。会这么说是因为他将水墨画的精髓、墨色的运用跟渐层发挥得淋漓尽致，但他又给了水墨画新生命，一幅幅的作品跳脱过去传统的框架，却有其独特不羁的美感。我们的传统的那个画法呢，当然就是文房四我们叫文房四宝里面的纸笔墨砚了。那我们现代画的话，也就不一定是要一定要照这个传统的东西来画画这个画这个东西。我用的画呢，我写我的画呢，有很多是不是说不是用笔画的，看到什么东西，没想到什么东西，我就用什么东西。所以有的时候你看我的画呢，有很多是没有笔触的。老师将这次的作品定名为墨泉彩，意思是看到水墨画的美，还将水墨画推上另一个境界，运用墨水的变化与不同的技法和不同材质，墨与色彩交织出一张张与众不同的作品。他说创新其实只是在一念之间，让建筑师出身的文化局副局长也叹为观止。因为60几年的习画时间，他透过对材质就是纸跟颜料的认识之后，去找到它的创作的来源，实际上是透过颜料的特性来找到它的创作的一个理念。透过这一个展览，实际上可以给社会大众有一个想象的空间。那一个部分其实都可以找到自我的一个想象。江尚龙老师常年旅居日本，这次应邀特地带来近年的作品与新竹的民众分享，让大家看看不一样的水墨画。欢迎有兴趣的民众在11月5号之前到新竹县文化局来一窥墨泉彩的视觉飨宴。开播新竹陈洛怡红蔡文启采访报道。